讯中，一名男子穿着白色上衣及短裤，被调查局人员一左一右带出机场大厅，被送上侦防车。他是联系男子，涉嫌从泰国走私安非他命到台湾。去年二月入境到泰国后，却再也没有返台，被检方通缉。调查局人员13号押解联系嫌犯回台。去年5月，调查局在桃园机场查获从泰国进口的轴心空压机货物中，夹藏约8.65公斤的安非他命。调查后发现主嫌是联系嫌犯，去年2月已经离开台湾到泰国，在调查局及刑事局驻泰人员等单位和泰方交换情资合作下，去年底泰国警方在曼谷逮捕嫌犯，将他关押在移民局的外国人拘留中心。13号上午，在调查局人员押解下搭机回到台湾，将移送到桃园地检署继续侦查。而他还另外涉及诈欺及重利罪等案件，也将一并调查厘清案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